大家好，我是武秋风，我今天要为大家带来战国美少女。还好我在讲的时候，那个没有怪来打扰我。我们现在在那个什么竹立山顶，是不是？不知道为什么在这个山顶，然后要走过这个山顶，然后到小田园，然后去找信长报仇，对不对？信长不要走，不要再找一大堆有的没的来阻挡我，好不好？我们现在就杀过去了。有人来了！为什么会有人？对啊，这个是，我以为只是过场的场景而已，想不到有人在山顶埋伏我哎。いえ、あれは北条家の方々です。おそらく私、いえ、姉上を迎えに。是来接姐姐的。風魔ユキ殿。怎么了？魔风雪公主。構え。怎么了？他们要开枪了！そんなバカな！ついに、露露被打死了！ついに、どうして味方を？すべては北条家のため。武田と通じる姫様がお家に戻れば、武田は北条を潰しにかかる。他为了要干掉他一人の死が、お家を守るの。他们怕织田信长攻打他，所以把他杀了。そんなことのために。甘い。太恐怖了。绝不饶你们。許すものか。撃て！要打了。先把铁炮队，等一下，我有技，我先用一下技。我从来没看过他的技。来啦，先砍一个铁炮队三，呀死！哎呦，这样都没有死哎！再来一个，冰柱乱舞，先解决掉一只。铁炮队太强了，我觉得铁炮队的攻击力蛮高的，干掉一只哦。我也有铁炮队，哎呦，114哎。86，好高哦，这太夸张了！大炮，嘣！耶，有大炮哎！后面那一只在搞笑的哦，后面那个这么烂，哎，一个大炮就干掉他了。八号司令的人都特别烂，是不是？哇，这招好用，这招强，我们要打赢了啦！你们派好一点的精锐的铁炮部队来好不好？好，打死了你们。可是我们的露露被铁炮部队打死了，怎么办？露露要死了。这次三个人都活着、欸。露露，要把他杀了吗？不要乱杀人呢、啊！だからなんだ、殺したのはこいつだ！お主らが是谁不好？お主らが悪いのだ。所以要把这个事情怪到信长身上，是不是？なんだと、お主らがもっと早く、武田が滅ぶより早く帰っておれば、在武田家还没灭亡之前。急ぎ戻り、宇治直様にお伝えください。心だから、つゆさんを手厚く。我们天心你真的要打自己爸了、老爸了。わかり申した。ごめんね、カノン。やっぱり私も一緒に行く。天心下定决心了。今度のことで分かったの。信長さえいなければ、つゆさんは死なないでよかった。この心够够了！誰か、あの人を倒さなきゃ。でも、何もあんたが。私には信長を討つ権利も義務もある。心。竟然要打自己老爸哎！そうでしょ、カノ。わかった。わかった。泉も一緒に行くの。それじゃ、ユキさん。再见了。
小雪倒下来了，为什么？誰が出たのでしょう。長旅は無理かと。长途跋涉太劳累了。あつち。そんな無理です。你真的可以吗？修善寺の温泉でゆっくりされては。在温泉洗个温泉。修善寺ですか。そうですね。ここからすぐ南にありますし、休むにはちょうどいいでしょう。朝南走是不是 ？OK， 好。それでは皆さん、急ぎましょう。はい。はい。哇，他就这样被抬走了。何か。怎么了？小金怎么？小泉。はい。お任せを。我们到了，我们要下山了。我们要去泡温泉了。就这样。我们能让这个很累的人一直在场上吗？小雪，他应该很累了，我们不应该派他上场，对不对？我应该换一个人上场，让他好好休息一下的，不要这么操劳他。就这么决定了，换人。下山了，我出山了，温泉你在哪里？我要泡温泉啊！不要挡我，走开啊！泡个温泉而已。咚咚咚哟！好了，走了，温泉我来了。温泉不在这，温泉在哪里？这里有一条路，应该在这吧？这里有告示牌，哎，应该可以知道温泉在哪里哦。看一下哦，竹柄山我刚才去过了，天府城在下面。伊豆感修善寺温泉要东边，好，我们要去修善寺温泉，要去东边这里。还好还好，有看到路标。温泉我到了。Yuki-san，全部人都在泡温泉呢。哇，那个财藏没有办法进来，真可怜。小泉也没有进来哎，为什么？小泉不爱泡温泉吗？天心，你在哭什么？不要难过成这样。バカ。そっとしといてあげなさい。バカ。天心竟然在哭了。カノ。あ、はい。これからどうする？ビクロは危険でしょうし、私は海路を取った方がいいと思う。想从海上面过去是不是？そうですね。この辺りの港というと。这附近有啊，我刚才看告示牌，看到一个港口的名字。朝南走就有了，伊豆港。じゃあ、明日にでも伊豆に向かうということで。好啊，好啊。準備しに行こうか。我们就这样子在温泉里面跑走了。哎呦，小金的脸上的花纹都洗掉了。真是不习惯呢。小泉，小泉怎么不下来洗？这什么东西？露露哦，露露送给我们的。露露送在小泉的小太刀。露露就这样死掉了。想起自己的过去。小さい頃はね、野放しで動物ばかり相手にして人と話をしなかったの。それでよくいじめられてたわ。小泉。私が助けに行くまで。小泉也下去泡温泉了。私が武田に行った日だってそう。一緒に行くと泣いて聞かなくて。その時。哦，所以那个太刀原本是小雪的，一定要保护自己。他救了姐姐，所以自己被枪打死了。
ってくれて、約束を守って私を助けに来た。他成为影武者，然后死了。守ってあげなきゃダメだった子が、最後の最後に私を。我们都还没有。約束するんじゃなかった。そしたら、そしたら梅雨は、梅雨は。我们都还没有看到现场，就死掉一个人了。ごめんね、梅雨。ごめん。太惨了，太惨了。お主は徳川に織田と戦をしろというのか。德川打织田、怎么可能？像织田气这么艳。戦うのは我ら。半蔵叔父は兵を貸してくださるだけで結構。把兵调给你。そのようなことできぬ。办不到。半蔵叔父はこのまま徳川織田の犬にしておくつもりか。いや、いつかは家康様に天下を。しかしそれには気を待たねばならん。我们还要继续等，慢慢的等。狗也会有一天也会出头天的，不要紧张。今こそがその機。だがしくじれば徳川は。德川就会被杀了。しくじりはない。必ずや信長の首を取る。你可以吗？その言葉。加康哎，哇，德川加康出来了。これは家康様。加康，你怎么头秃成这样？確かに信長の首取れるのだな。而且，身为主要角色，你为什么没有头像？必ずや。半蔵、伊賀の忍びを貸してやれ。把他借给他嘞。家康様、焦られてはなりません。天下を奪うには気が。天下などいらぬ。不要什么天下，不然要什么？息子の敵を討てればそれでよい。家康様。只要杀了现场，什么都可以，是不是？これは命令だ。よいな、半蔵。承知いたしました。哦，走掉了。では半蔵叔父、そのよう。他因为只出来讲几句话，所以不要投降，是不是？待て、フーダ。一つだけ教えよ。お主まだ有岡のこと。我觉得他一刻都没有忘记吧。点点点。有岡のことなら忘れるのだ。あの時、たとえお前が城に残っていても落城は免れなかった。だが桜と共に死ねた。就是因为没有死才可以做这么多事啊！你忘了吗？しかしお主がおらねば、伊賀の里は。後悔はしておりません。では心はどうなる？あれは信長を恨んでおる。必ずや今度の策に乗ってくる。それもあれの選ぶ道。俺が関わることではない。風太、你的脑袋已经坏掉了。被报仇烧坏了脑，不会思考了。太上，守備はどうか？羽柴筑前守は協力を約しました。哦，羽柴，羽柴也要帮我们哦。ヤスケ、はい。お前は急ぎ明智のところに行け。あの小心者が最後の最後で裏切らぬよう見張るのだ。哦，はい。所以我们这次要杀了现场，是不是？全部都要结束了。我们泡完温泉，发生了好多事哦。所以我现在要去港边。他刚才说西边是不是？西边，好好好，我去西边，我去港边坐船。哎，有一个小村庄，哎，我找到了，是不是这里？哎，西一道港，哎，就是这里。哇，终于看到人了，走了好久好久没有买东西哦，先去买一点物资啊，补充一下。先跟你讲话，喂喂喂喂啊，喂喂，这里有卖东西啊，我来补给啊。好啦好啦，采购完了，这里也没什么东西可以买，真是可怜。老先生，能够帮我做点事吗？对不起，我现在很忙。对不起，我现在很忙啊！要搭我的船吗？要，我们走。我现在忙的嘞。哦呦呦呦，船开走了。我们现在很有钱，所以可以直接搭船。这里是哪里？我来到了。有人呢。半藏哎。お主は急ぎ街道沿いを買収して回れ。金に糸目をつけるな。
花多少钱在所不惜。一号的忍者好帅哦，我也是一号出身的，我为什么没有这么帅？ただいま京に向かわれました。前往京都了。よし、お主らは影より音のお守りしよう。ただし決して表立って動くな。は。我们都走掉了，忍者都走了。班长さん。班长さん吗？我们回来了。ココロ、それにお前たち、一体何をしに来た？你的脸为什么变成这样了？你是想说，这个凡人精哦，这个倒霉鬼怎么会出现在这？是不是？信长在哪？我们要去杀信长了。そのようなことを聞いて何とする？半蔵様、私、我们要杀死信长了。信長を撃ちます。何をバカなことを、そのような危険なことをさせられるか？不要阻止我。でもやらなきゃ。誰かが信長を殺さないとダメなんです。そうしないとみんな不幸になる。啊，绝世大魔王，我们要来了。だがな、ココロ、お前が手を下す必要などないのだ。信長不久就会死。信長は間もなく死ぬ。え、为什么？どういうことですか？どういうこと？明朝、明智軍が信長を襲う。いかな信長とて、手勢がなくはどうしようもある。本能四肢变，是不是？我懂，我懂。どうして？信長就会死在本能四肢变。待て。どいてください、麻生様。私が殺さなきゃ、殺してあげなきゃダメなの。你不要这么冲动，死掉就好了，为什么一定要亲手？那是我亲，就是因为自己的亲生父亲，说要自己动手。所以我希望他至少死在我手里。本能寺に居る。他在本能寺。我们要去亲手了结他了。急げば明智軍より先につけよ。それとこれ。这个就他带我什么？哦。これはなんだ？愛刀百鬼丸。持っていけ。班长，你对我好好哦，我好感动哦，百鬼丸呢？获得忍者刀百鬼丸。死ぬなよ、ココロ。我们不会死的，我们是女主角，我们不会死的。走。それでは半蔵様、失礼いたします。我们要去那个什么京都，可是京都离这很远呢。嗡嗡，冲过去了，冲过去了。怎么了？他骗我们吗？哎，他骗我们吗？不管了，先装备了。哦，百鬼丸呢？哎，我现在还在装备腰刀，腰刀。我现在竟然还装备腰刀，哎，先装备这个百鬼丸看一下。哦，攻击力差太多了吧？哦，增加一倍，哎，这有点强，这个有点强。我们现在要去京都啊，走。这里是哪里？本院寺。我是要来这吗？本院寺不是，我要去本能寺，不是本院寺，我要去京都。不是这个。喂，我到了京都，我来了。到京都嘞。哎，先跟你讲话。对啊，这里是京都，我也知道。我们现在要去哪里？我到了京都，我要去哪里？我要去本能寺，本能寺在哪里？这里可以进去吗？今度は何の用だ？这次有什么事？他竟然在呵斥我，哎，啊，跟我讲一下啊，你要不要做我的随从？可以吗？哎，信长你在哪里？哎呦，本能寺，哎，我到了，哎，本能寺，信长的最后地点。不会，这里又是迷宫吧？真的还假的？哦，要走一大段迷宫了，还好
这里不会遇到怪。这里不会遇到怪。我觉得现场留在下一集好了，这一集先这样。谢谢大家的收看，我现在已经一路杀到本能寺了，不是本院寺，是本能寺。下一集，信昌，你脖子洗好等我，我们下集再会，拜拜喽。